我们都知道固体有固定的形状和体积，液体没有确定的形状。那么你所看到的这个东西有形状且坚硬，它是固体吗？不是的。如果将它放在电子显微镜下观察，是正在流动着的液体，像人类身体微观世界下细胞的生长和吞噬。那你认为它是液体吗？不是的，它的坚硬度和强度足以证明它固体的特征。究竟是什么？现在我们所看到的是一个特别的金属勺子。实验员试图将勺子用力掰弯，可它并没有丝毫的变形。看来，不管是色泽还是硬度，它都跟普通的勺子没有什么两样。那这个勺子它的特别之处在哪里呢？实验员用水杯接来一杯温水，一饮而下，这杯水并无异样。再把水倒入实验杯中，如果将勺子放入人体可接受的水温里，这个勺子会发生什么呢？我们将勺子慢慢地放入水中，开始搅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勺子从底部开始一滴一滴地融化，像小珠子一样脱离本体，渐渐下落，聚合在了玻璃杯底部。不多时，金属勺子消失了，刚刚完好的金属勺子就在我们的注视下瞬间变成了金属液体。实验员举起水杯，杯中的金属液体聚合在了一起，摇动实验杯，金属液体也随着一同流动。其实这个固体状态下非常坚硬，一定温度下又变成液体的金属就是镓，它的熔点在 29.8 摄氏度。镓是液态金属中的一员，液态金属又叫非晶合金金属玻璃。液态金属或者叫非晶的金属，它有非常独特的物理和化学性，不同于传统的金属材料。主要原因就是它有不同于传统金属材料的一些原子结构，它的原子结构排列是完全无序的，不像传统金属材料，但是里面是排列是有序的。正是因为这种无序的结构，导致了它有非常独特的，比如说高强度啊、高硬度这样一些特性。这位年过半百的科学家在非晶领域已经小有成就，初出此路，除了空白非晶领域的前景让充满好奇欲、探索精神的他无比激动之外，还有一个有趣的原因让他意识到非晶在悄悄地影响着整个科技的进程。玻璃材料在科学发展史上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如此神奇的玻璃，如此神奇的金属玻璃，实验室里会发生怎样的神奇现象呢？为了了解这一新型材料，我们来到实验室一探究竟。这是一根液态金属丝，与头发丝相比只粗了几微米。一根头发丝能强到什么程度？这是一桶四升的矿泉水，在手柄部穿过铁丝。实验员将液态金属丝穿过铁丝并用手钳夹住。试想，如果提起这四升水，头发丝会断吗？实验员开始用液态金属丝提水，这个过程可谓是千钧一发。神奇的是，四升水居然毫不费力地抬起来了。近看这根细细的液态金属丝，它依然保持着坚韧和倔强，承受着四升水的重量。液态金属除了如此强大的承重力之外，它上刀山下火海丝毫不在话下。我们将水加热到100度，打开壶盖，一股热气袭来。实验员用镊子夹住这根非晶棒材，放入滚烫的热水中。透过水观察非晶棒材就已经开始发生变形。过了一会儿，从水中取出的非晶棒材就已经从平直状态变成了弯曲状态。金属玻璃本身的特性之一就是具有玻璃化转变温度，当环境温度略高于玻璃化转变温度，金属玻璃本身的粘度急剧下降，就变得非常柔软，当我们略微施加外力的时候，它具有非常好的复写能力。我们不禁会想，如此神奇的液态金属是怎么做出来的？这个1300度的大熔炉就是它的诞生之地。
暗红的似岩浆一样的熔炉内可谓交金流石。金属玻璃除了具有良好的磁学性能，它同时具有优良的综合机械性能。由于这些优良的综合机械性能，它已经开始逐步应用于体育器材、消费电子、医疗、能源汽车等等领域，在不久的将来，它也将被拓展应用于航空、航天等领域。液态金属还有一个非常独特的性能，就是软磁特性。画面中的这两台分别为非晶变压器和传统硅钢变压器。明显数据对比下，非晶变压器的转速达到了每秒9000余次，而硅钢为1000余次。如果把我国现有的配电变压器全部换成非晶变压器，那么每年可为国家节约电90亿千瓦小时，这就意味着每年会减少燃煤364万吨，减少二氧化碳等废气排放900多万立方米。